盘点那些脖子上无故出现的马赛克。情话想说给耳朵听，怎么让眼睛动了情？看过那么多的风景，都没有你谎言动听。我都因晚风左右，但一生痴情如火，饮不尽红尘的泪，又怎能一醉方休？你用那一片回眸，实现我半世温柔，相思真不堪化作了乌有。哎呦牛！牛！哎呦牛！看来还得是短路才能把吹狗扎出来，这让我不得不怀疑4年前的景点发生了些什么。一个冲击，多么奇妙的际遇，翻越过前面山岭，层层白云，绿光在哪里？初恋般不可思议，像一个奇迹，划过我的生命里，无论与任何意义，你就是绿光，如此的唯一。品牌爸爸们，新一轮的 battle 又开始了，是吗？ That's how I feel right now.